大家好，我是家电维修邓师傅啊。这是客户拿来的一个电磁炉，插电的时候啊，听到这边啪的一声响，现在就不通电了。这个电磁炉啊，一看，你看，很老了，很旧了，用了有好几年了啊，又不是大品牌啊，而且外观啊，看到普普通通啊，你看这样的。这种电磁炉买一个的话，100块钱左右，买很便宜啊。但是客户啊，一般来说用了有几年，对它都有感情。坏掉的话，值不值得修呢？我们好多粉丝朋友啊，或许会说，这个买一个才多少钱，修一个要好几十块，还有价值修吗？但是从我们的维修实例当中啊，可以看出，越是这种客户用的时间比较长的电磁炉，你如果修好了又耐用的话，客户还是愿意收的，愿意维修的啊。这种电磁炉插上电没任何反应，回去插上电，听到里面啪的一声响，保险管烧掉。这种情况一般出现在2个方面，不炸保险的话，那么一般问题就出现在电源部分；保险炸裂的话啊，一般问题就出现在烧 IGBT 供日管或桥堆。这种维修价值的话，那我们除了成本啊，也要有一点小赚。我们报价一般是40到50块钱，很多客户还是愿意维修的，因为他用了这么久啊，说明这个电磁炉的性能还是可以的，他也可以接受的。这个电磁炉问题出现在哪里了？好，我们把维修的视频分享给大家。好，这个电磁炉我们已经打开了啊，你看触摸按键。这个发热盘、散热乳片、塞紧电容、滤波电容、电感线圈。你看用料很简单，用料就这样的，但是没有维修过啊，没有维修过的。这个保险管已经炸裂了，这里看到炸飞掉了，这边已经冒出来了。这个就是一个铯环电阻。像炸保险管的话，我们根据刚才所说啊，一般都是 IGBT 跟桥堆。重点检查这边。好，我们把万用表打到2至关档来测量这个 IGBT 跟桥堆。再录检测，这个 IGBT 没有坏，再来测这个桥堆。桥堆啊，这是一个反向桥堆，我们来这样看一下。看到没有？这2个角啊，支穿了。通过测量发现是桥堆坏了。好，我们把 IGBT 跟桥堆啊全部拆下来量一下。这种焊点比较粗啊，我们就这样加热，这样来测这个 IGBT 跟桥堆啊。IGBT 测下来啊，桥堆也是这样测下它。桥堆也测下了，测下了桥堆 IGBT， 我们再来测量它一下，还是打到2至关档。刚才在录测量，4角支穿，看一下，
说明这个桥堆是坏的。点一下 IGBT 啊。IGBT 没有坏，测量 IGBT 没有坏，只烧掉这个桥堆跟保险管。我们再测量一下这个推网电路。连到推网3支管，没有发现支穿现象。这种情况，我们就直接更换保险管和这个桥堆试一下，看问题啊得不得以解除。我们找来了保险管跟桥堆，我们用的是正向桥堆啊，反向桥堆正好没货。那我们怎么样来用这个正向桥堆改这个反向桥堆呢？我们中间这2个角不用变化，就是把这2个角的位置调过来，这边正，这个反向桥堆这个角是正，调过来就对了啊。好，我们把它装上去。这个 IGBT 还是用它以前的啊，没有坏。好，这是新的保险管、桥堆，我们用耐高温的这个绝缘线啊，把正负值调过来了，这个就是正向桥堆。IGBT 还是用的它以前的 IGBT。我们这样装好了啊，装好了，我们来插电看一下。插电的时候啊，一定要通过这个安全灯泡，你看。这样啊，通过这个安全灯泡插电，看有没有异常啊？哇，灯泡很亮，电源部分没反应。这种情况的话，还存在着短路啊，只有短路才会这样。我们再把它拆开看一下，灯泡超亮啊，电源没反应。这种情况的话，是不是这个桥堆支穿的时候，把这个电源部分也损坏了呢？好，我们再用万用表来测量一下，找到自动挡，测量这个电源部分的电容两端的阻值，看一下啊，这个电容两端的阻值189欧，反过来再量一下。还是189，说明电源部分存在短路。电源部分存在短路的话，我们先断开这个电源管，因为这个摄环电阻啊，刚才量的是好的，断开这个电源芯片，看一下。同时加热的方法取下了这个电源芯片。这个电源芯片啊，是一个 VIP 1i 的啊。我们现在这样，再来看一下灯泡的亮度情况啊。你看，通过安全灯泡插电，灯泡没反应，这说明啊，就是这个电源存在着短路啊，电源管理芯片也支穿了。好，我们找来了一个新的电源管理芯片，把它装上去啊。注意啊，这个电源芯片有方向啊，对准朝就好了。
好，这个电源芯片啊，我们已经装好了。现在再来插上电，看一下，通过这个安全灯泡插电啊。哎，电源亮了啊，面板亮了，灯泡不亮。这样的话，我们就直接装起来，直接插电，烧点水。好，这个电磁炉我们已经装好了啊，直接插电。哎，通电了啊，我们烧一点水。烤汁的话多烧一点水，开支2200瓦。哎，听到这风扇在转，这个在发热了啊，嗡嗡响。烤制时间长一点，看一下。烤制有几分钟，水已经烧开了啊，没有问题了啊。这个视频就到这里啊，感谢你的收看，谢谢啊。